都是我自己解出来的，我怎么会抄袭你呢？江小鱼居然敢狡辩！你的答案都跟他一模一样，不是抄袭是什么？江小鱼，这么多人都能证明你比赛抄袭珍珠，我们江家的脸真是被你丢尽了。你这种人根本不配参加比赛。哥，我真的没有抄袭。妈，你快帮我向大家解释吗？你抄袭珍珠已是铁证如山，我不能因为你是我的亲生女就帮你撒谎欺骗大家。各位评委，珍珠是我请名师从小培养的数学天才，我肯定这场竞赛就是江小鱼抄袭江珍珠。对，江小鱼从小被拐卖在穷山沟10几年，饭都吃不，怎么可能会解这么难的题？我宣布，江小鱼冠军作废，永久取消参赛资格。不是的，为什么你们都不肯相信是江丹珠抄袭的我啊？你还敢污蔑珍珠？杀人了！姐姐，谢谢你的答案帮我赢下比赛，让我能加入大夏 AI 科研项目。这份荣耀，我会替你好好享受的。为什么你能抄袭到我的答案？想知道啊？下辈子吧。妹妹抄袭我，母亲不信我的伤害。如果有下辈子，我一定会让你们后悔。我不是被江城失手杀死了吗？这是学校自习室。我竟然重生回到了比赛前3天。姐姐，你的脸色怎么这么差呀？是不是？江小鱼，你疯了吧？江小鱼怎么突然打人啊？珍珠，夏雨，你太过分了！珍珠虽然是我的养女，但她从小接受名师培养，是万里挑一的数学天才。你不能因为感觉自己比赛赢不了珍珠，就动手打她吧。上一世，你偏信江珍珠，这辈子我不会再做江珍珠的垫脚石。下手真的太重了，珍珠还疼吗？姐姐，我知道你是因为太紧张，情绪失控才打了我。这支钢笔是我去文庙祈福了3天3夜才求来的，希望它能让你在比赛中拿下冠军。上一世，江珍珠能在比赛中抄袭我的答案，难道是这钢笔里面藏了微型摄像头？江小鱼，你到底是怎么回事？你这么做也太过分了吧！我最近压力很大，没什么心思备赛，你还是多关心关心妹妹吧，让她替你争光。我要去休息了。江珍珠，上一世抢走比赛冠军，还反过来诬陷我抄袭，这一世我绝对不会让你得逞。
江小鱼今天的反应好奇怪，会不会是他发现了什么？珍珠啊，你别跟他一般见识，安心备赛。妈妈相信你，一定能拿下冠军。放心吧，妈妈，我会好好加油的。江小鱼是个可怕的数学天才，但是只要他参赛，我就能靠着抄袭他的答案拿到冠军。江珍珠，这一世我拒绝了你的钢笔，也不让任何人在我身边看我的选题和解题方法。这一次，我看你还怎么抄袭我！珍珠，这都快比赛了，你怎么还不刷题啊？看江小鱼成绩那么好，你不刷题怎么能赢得了他？哎，江小玉人呢？怎么这2天都没看到他来自习室啊？我猜他可能躲在哪个空教室里偷偷刷题呢。珍珠，我看你这2天一直都在玩游戏，难道你是已经选好了选题和解题方法？对啊，我早就想好了，我给你们讲讲。好啊。我这次选择人工智能模型搭建，其中涉及到的数理问题不外乎线性代数、微积分以及概率，可以用最简单的基础代数法来解题，中间再插入数学公式。哇，珍珠你也太厉害了吧！这么难的题，居然这么快就解决出来了！这就是最后的答案。我特地在解题步骤中加入了冷门的特殊公式。江珍珠，这场比赛我看你还怎么赢！姐姐，你这几天干什么去了？怎么也没看到你去自习室备赛啊？我去哪儿和你有什么关系？数学稍微强点就拽得不行。这还没拿上冠军呢，傲气什么呀？你别搭理这种货色，根本就不配。姐姐，你这次考试准备的怎么样啊？我准备的怎么样？用不着跟你说。哎，姐姐，我看你这几天也在翻人工智能的书，我们该不会姐妹同心选了同样的难题吧？就算我们选了同样的书、同样的题，我们的解题方法总不能一字不差吧？江小鱼，你要是跟江珍珠写的一模一样，那就是抄袭。不会的，姐姐这么厉害，怎么会抄袭我的呢？各位，全球数学锦标赛即将开始，下面有请江珍珠、江小鱼入场。珍珠，加油！比赛第1环节，可由选手自由写下自己要解决的数学难题。人工智能模型搭建是数学界顶级难题之一，我独创的解题方法和特殊公式，一定可以一鸣惊人。我要解决的课题是
人工智能模型搭建。江珍珠怎么会选择跟我一样的课题？解决这类课题可以从基础代数法入手，其中再插入特殊公式，这样就能得到最后的答案。我没用江珍珠的钢笔，也不让人看我背赛，他怎么还能抄到我？到底是哪个环节出了问题？请看最后的模型展示。哎呦，这么短的时间能写出这么完整的思路，这个江珍珠啊，很有天赋。是啊，连这么冷门的特殊公式都能想到。现在的年轻人啊，可比咱们当年厉害多了。谢谢各位教授的夸奖。其实我姐姐江小鱼也很优秀。姐姐，我刚刚看你好像抢答了，你赶紧给大家说一说你的课题是什么呀？嘿嘿，江小鱼他怎么不敢展示出来自己的课题？不会是胡乱写的吧？姐姐，你是不是太紧张，不好意思说了呀？我帮你啊。姐姐，你的课题怎么也是人工智能模型搭建啊？什么？这么冷门的课题，江小鱼居然也跟江珍珠一样？江小鱼这是抄袭啊！他也太不要脸了吧！姐姐，你跟我撞了课题呀？那解题方法不会也一样吧？那如果真是这样的话，那你就是抄袭了。就算课题一样，那怎么就不能是你抄袭我呢？因为这个课题，我们在比赛之前就看珍珠正在准备。对，就是你江小鱼抄袭珍珠。怎么回事？难道小鱼真的抄袭了吗？不会的，我姐姐这么厉害，怎么会抄袭我的呢？姐姐，赶紧把你的解题方法给大家看看吧。如果你说你没抄袭的话，那你就把手里的答题纸亮出来。他心里有鬼，肯定不敢。他一旦把解题方法亮出来，他不就把抄珍珠的事给露馅了吗？江珍珠，虽然我们的课题一样，但这才是我真正的解题方法。重来一世，我怎么会蠢到只想一种解题方法？这一世，我绝对不能输给江珍珠，必须拿下冠军。我在一本冷门的数学书中看到过一种更高级的解题方法——参数方程法。江珍珠，你绝对赢不了我。我的解题方法是……等等，各位评委，我不希望大家误会我姐姐，说她抄袭我，所以我决定将刚才的思路让给我姐姐，我可以用新的解题方法来解答这个课题。谁让你让了？珍珠真是善良又重感情，脑子聪明，人品又好，只有这样的人才配得冠军进大夏研究所。你看江小鱼，珍珠对他这么好，还拉着一副臭脸，真是不识好歹。江珍珠同学，你就说说你新的解题方法吧。我新的解题方法是参数方程法。跟我耍心眼，你还太嫩。就算你琢磨出100个、1000个解题方法，我照样能原封不动全抄过来。参数方程法的解题方法很复杂，江珍珠就算偷看过，短时间内也不可能熟练掌握运用。参数方程法通过在人工智能数字模型中引入参数，进而推理验证。这个江珍珠真了不得，竟然真拿出了第二种解题方法。江山代有才人出，咱们大夏研究院后继有人了。
答题步骤、公式转换，甚至连标点符号都一模一样，这怎么可能？不愧是我妹妹，珍珠，你太厉害了。江珍珠到底是用什么办法抄袭我的？江珍珠同学，你这解题方法能让我们人工智能研发少走几个弯路？你的逻辑思维在同龄人里绝对是顶尖的，大夏需要你这样的人才。江珍珠家世好，长得还那么漂亮，脑子也这么聪明，真是羡慕死我了。别人连一个思路都想不出来，珍珠一下就想出来了2个。看来这比赛不用比了，冠军肯定是珍珠的。谢谢大家的支持，我一定会继续努力。其实我姐姐江小鱼也很优秀，相信她的解题方法一定也很精彩。姐姐，快把你的解题方法说出来吧。抄袭狗东西有什么好看的？江小鱼，我要是你啊，我早就自己滚下台去了。大家不要再乱猜了，我姐姐是肯定不会抄袭我的。姐姐，快公布你的考题方法吧。姐姐，你怎么不说话呀？不会是你的解题方法又跟我的一样吧？姐姐，你这是干什么？各位评委，我的解题方法是经典概率法。经典概率法，他什么时候准备的？经典概率法通过总结人工智能运行规律，可以解决诸多问题。这个解题方法全靠我今天现场构思，江珍珠就算抄袭，也根本没机会。这就是我的解题方法。江小鱼的解题思路看着好眼熟啊，好像之前珍珠跟我们讲过，难不成江小鱼真是抄袭？怎么回事？为什么大家还跟上一世一样怀疑我？难道江小鱼你还说自己不是抄袭？江小鱼，你真是一点脸都不要了！你所有的解题项目都跟珍珠的一模一样。江珍珠根本就没有写过这种解题方法，你们凭什么说我抄袭？之前珍珠在第一次构思这个解题方法的时候，我们都在她身边，大家都能做到。我们做到。经典概率法是我今天在现场才完全构思好的，为什么江珍珠在自习室里竟然就可以想出来？江小鱼，你到死也想不到，只要是你脑子里想到的解题方法，我就能原封不动都抄过来。不够，只有这2个解题方法还不够让我成为冠军。原来还可以用经典概率法。基本代数法只是我选择的解题方法里最简单的一种，我最满意的其实是经典概率法。珍珠，你是怎么想到这么精妙的解题方法的？到底是谁说珍珠的数学天赋不如江小鱼？这次比赛冠军一定是珍珠。江小鱼，这场比赛我不仅要赢，还要让你成为众人唾骂的抄袭者，
永世不得翻身。姐姐，你要是想不到解题方法，我可以教你啊！你怎么能抄袭我呢？江珍珠，你少在这装好人了，分明是你抄袭的我。江小鱼，你在这么重要的比赛抄袭他的答案，你这样做把我们江家的脸都丢尽了。江小鱼，这到底怎么回事啊？你赶紧告诉大家！你赶紧给我滚下来！抄袭狗，滚下来！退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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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为什么江珍珠每次都能抄到我的解题方法？我新的解题方法是参数方程法。这一世根本没有任何人看过我的解题方法，难道说江珍珠不用看也能抄袭我？所以江珍珠抄袭我的方式是……江珍珠，既然你说解题方法都是你自己想出来的，那你知道人工智能数学模型的原理、难点、核心分别是什么吗？原理是机器人模拟人类认知，难点是数据算法结合，核心是自动化。你连这都不知道，那你是怎么想得出来这么多种解题方法的？别废话了，你知道这些又有什么用？现实就是珍珠每次都比你先想出来解决问题的办法。分明就是江小鱼一直在抄袭江珍珠。抄袭狗，滚出比赛！滚出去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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这次竞赛是为我大夏选拔人工智能领域顶级人才。江小鱼抄袭诬陷这种行为极其恶劣，必须严惩。江小鱼同学，如果你没有证据证明自己没有抄袭江珍珠，为了比赛的公平公正，我只能宣布取消你的参赛资格。江小鱼，这你想破头都绝对猜不到，我是通过偷听心声来抄袭你的解题方法。他怎么可能拿出来证据证明自己？我这是严惩抄袭狗江小鱼，还珍珠一个公道。葛院士，我有办法证明自己没有抄袭。我要挑战100道高精尖压轴大题。天哪，他该不会是疯了吧？这么多题，就是抄都抄不过来吧？为了防止大家认为我抄袭，我要申请全程360度直播答题。江小鱼搞什么鬼？直播答题，我还怎么诬陷他抄袭？江小鱼，100道大题至少需要3天3夜才能完成，你少在这胡闹。3天3夜是普通人的速度，而我只需要10分钟，保证做完100道题。凭我的能力，根本不屑抄袭江珍珠。你简直太荒谬了，胡闹也要有个限度。你不是妈从小请名师培养的天才吗？敢不敢和我比一场？江小鱼，别在这胡闹了，我这个教授级别的都不敢说10分钟内能完成100道大题，更何况是你呢？小鱼，不就是一次抄袭吗？你不逞能挑战100道大题，这样只会让事情更难堪。你现在就给珍珠道歉，认错。只要你向我道个歉，抄袭这事就算过去了。你要是不敢比，就当着所有人的面承认是你在抄袭我。珍珠，跟他比，就不信江小鱼真能做100道大题。就是跟他比。江珍珠，你该不会是要辜负大家的信任，不敢跟我比吧？好啊，我跟你比，但是比赛规则得由我来决定。葛院士，我觉得分开答题的形式太过浪费时间，我要求跟我姐姐一起同步答题。好样的，珍珠，不愧是我妹妹。同步直播答题是最公平公正的。全网几百万双眼睛盯着，看江小鱼还怎么抄袭。
姐姐，如果这次考试你又抄袭我怎么办？我不可能抄袭。那你要是输了，你就得跪下向我道歉，并且承认自己抄袭。好啊，不过你输了也得跪下向我道歉，当众承认自己抄袭。你，江小鱼，只要我认真偷听你的心声，别说100道题，就算是1000道，我也能抄袭到你所有的解题方法。你拿什么跟我斗？100道压轴大题竞赛，现在开始。想要赢下这场比赛，我不仅速度要快，还要做到零失误。15题、18题、22题，天哪，已经解开30题了！前几题的答案居然全都是对的，这速度，这准确率，也太恐怖了吧！快看，江小鱼怎么也答得这么快，跟珍珠的速度不相上下。不对，江小鱼的答案怎么跟珍珠的一模一样？一定又是他抄袭了珍珠。怎么可能？隔着挡板直播答题，江珍珠居然还能抄袭我！江小鱼，你这个只会抄袭的废物，赶紧滚下来！我和江珍珠同时答题，中间还隔着挡板，你凭什么非得说是我抄袭的他？珍珠一直在认真答题，绝不可能抄袭你。我们大家都可以为珍珠证明。江小鱼，在大家眼里你就是抄袭者，再怎么辩解都没用。够了！妈，你也相信我没有抄袭他，对不对？你还不承认你抄袭珍珠吗？你还不承认你抄袭珍珠吗？我没有做过，我为什么要承认？你们为什么非得认定是我抄袭的他？珍珠是我一手带大的乖女儿，她才不会像你一样做抄袭这样的下三滥的事情。就是，珍珠从小接受最好的教育，是江家培养的天才。你是个什么人，也配让她抄袭？这是怎么回事？江小鱼跟江珍珠不是亲姐妹吗？葛院士，江珍珠是江家的养女，亲生女儿江小鱼年幼时遗失在外，前几年才被找回。妈，明明我才是你们的亲生女儿，明明我和你们才是一家人，你们为什么就不能相信我一次呢？正因为你是我的亲女儿，才不能看你继续错下去。赶紧向珍珠道歉，承认你抄袭的她。我没抄。你还嘴硬！各位，刚才我仔细回忆了两个人的答题速度，江珍珠同学确实比江小鱼快了0.01秒。听到了没？赶紧给珍珠道歉！不，江小鱼，你今天胡闹的太过分了啊！马上给我退散回家，闭门思过！这场比赛不仅关乎着我的未来，更关乎着我的清白和尊严。我不仅要继续比赛，我还要赢，我还要拿冠军。妈，江小鱼同学说的对，本次比赛事关重大，离结束还有5分钟，无关人等，还请下台安静等候。江小鱼、江珍珠，你们2位继续比赛吧。江珍珠，既然无论我写什么你都能抄袭他，那如果我什么都不写，你又该怎么办呢？
怎么回事？江小鱼怎么不答题了？他们两个怎么都不动了？时间剩的可不多了。哼，江小鱼肯定是不敢抄袭摆烂了呗。可珍珠怎么也不写了？她不是很厉害吗？珍珠，你快继续答题啊！你再多写一道就超过江小鱼了。写你个大头鬼，我根本就不会啊！江小鱼要是真不答题，我可就露馅了。江小鱼要是真不答题，我可就露馅了。江小鱼，你不是想证明自己没有抄袭珍珠吗？怎么珍珠不答题，你也不答题啊？是啊，姐姐，比赛还有3分钟就结束了，你不赶紧答题，等会儿我赢了，你可是要跪下承认自己抄袭的。江珍珠，虽然我不知道你是如何抄袭我的，但只要我不答题，你就绝对抄不到。我答不答题跟你有什么关系？难道我不写，你就不会写了吗？珍珠，还剩3分钟，你赶紧继续答题啊！珍珠一定是怕自己先答题被江小鱼抄袭，所以才故意不答的。可这样下去，谁也赢不了啊！江珍珠同学，你放心的答题，我会关注台上的一举一动，绝不会让抄袭者得逞。珍珠，只要你先答题，就能证明江小鱼是抄袭你的。珍珠，你快答题啊！珍珠，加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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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怎么办？我要是写不出答案，抄袭的事情一定会暴露的。江珍珠，既然你喜欢抄袭，那我就让你抄个够。这一次，我一定要让大家看清你虚伪的真面目。江小鱼，只要你脑子里想到答案，我就能立刻知道，你永远都赢不了我。我做完了。10分钟完成100道压轴难题，这真是大夏数学史上一次奇迹！你们做的不错。不好意思啊，姐姐，看来这次又是我赢了。你就这么确定你一定会赢我？姐姐，我知道你已经很努力了，但距离真正的天才，我还差得远呢。我们之前可是说好的，谁要是输了，谁就下跪承认自己抄袭。你该不会不认账吧？江小鱼，跪下承认抄袭！跪下！跪下！跪下！江珍珠，我们俩同时交卷，输赢自然要看是谁的正确率更高。如果你100道大题里面一处错误都没有，那我甘愿认输，跪下承认抄袭。江小鱼，你跪定了！我已经用 AI 验证过珍珠所有的答案，它全对。姐姐，你听到了吗？这100道题我可是全对。大家都听到了吧？我妹妹江珍珠可是100道大题全部都做对了，不像我粗心大意，竟然做错了1道题。你说什么？你做错了1道题？我做错了题，你慌什么？难不成你这100道题的答案全部都是抄袭我的，连我那唯一的错题也一起抄上去了？我当然没有。那如此优秀的你，能不能告诉大家，我究竟是哪道题做错了？江小鱼，你
你做错哪道题关我什么事？是吗？可我怎么看着我们2个人的答案里面有一道题错的一模一样？不可能！江小鱼，我看你就是输不起，故意在这捣乱。江小鱼说的对，你们2个人的答案中确实有一处一模一样的错误。这怎么可能？江珍珠，既然你说你100道题全部都做对了，那你应该随便检查一下，就一定能发现做错的是哪道题吧？我当然知道，错题就是这些题，我一道都看不懂，到底哪道才是错的？你当然看不懂，因为从头到尾卑劣无耻的抄袭者就是你，江珍珠。各位评委，我知道我和江珍珠共同做错的题目是哪一道。我和江珍珠共同做错的题目是第69题，正确答案应该是-6分之根号3。江小鱼说的没错，确实是第69题错了，正确答案是-6分之根号3。这是怎么回事？江小鱼怎么会知道珍珠错题是哪道？他们2个连错误答案都一模一样，难道真是江珍珠抄袭的江小鱼？江珍珠，事到如今，你还有什么话要说？我，这不可能！珍珠，你快跟大家说你没有抄袭。对呀，珍珠，我们相信你，你快说说这是怎么回事？我绝不能承认抄袭，不然我这辈子就完了。珍珠，快！珍珠有先天性心脏病，快速效救心丸！珍珠，你终于醒了，你吓死妈妈了！妈，我因为做错一道题已经很自责了，姐姐还反过来诬陷我抄袭她，我真的不知道是哪里得罪了姐姐，让她这么讨厌我。江小鱼，你真是太过分了，就知道欺负珍珠。江小鱼抄袭珍珠早就是公认的事实，一道错题根本不能说明什么。姐姐，我知道你是嫉妒我有妈妈和哥哥的爱，我可以不要这些，我只求你不要再抄袭我了，好吗？不要再让妈妈伤心了。江珍珠，现在证据确凿，就是你抄袭的我，你不要再转移话题、蒙混过关了。江小鱼，你明知道珍珠心脏不好，你非要把她逼死，你才高兴吗？江小鱼，珍珠要有什么3长2短，我一定饶不了你。不行，我不能像上一世那样，令人抄袭的乌云被江城室友害死，必须先稳住他的情绪。至于揭穿江珍珠抄袭，还有的是机会。江珍珠，既然你说你没有抄袭，那你敢不敢再跟我比一场？哥，你也希望看到江珍珠能够清清白白的拿下比赛冠军吧？江小鱼，你也太会算计了吧！珍珠现在身体虚弱，哪有什么精力比赛？江小鱼，你休想趁火打劫！你抄袭珍珠是事实，我们都可以作证。江小鱼，这次可是你送上门让我抄袭的，我要让你彻底身败名裂。比就比，葛院士，我申请和江小鱼再比一场。珍珠，可你这身体……妈，我可以的，我要用这场比赛证明我没有抄袭江小鱼。葛院士，我恳请您再给我一次公平竞争的机会，证明我自己的能力和清白。好，既然要避免抄袭，这场比赛你们就互相给对方出题。这个办法好，要是连出的题都一样，那肯定就是抄袭了。我同意，我也没问题。请2位选手在3分钟内现场构思题目。现在还没搞懂江珍珠是如何抄袭我的，绝不能掉以轻心，一定要想办法当众揭穿他。我准备的题目是关于用人工智能展开的航天航空工作的数学模型。
江小鱼，你想到的任何题目我都能第一时间知晓，你这辈子都别想摆脱抄袭者的骂名。各位不必惊慌，只是总店员跳闸了。各位评委，我的题目构思完毕。这么快？那好，江小鱼同学，那你就先讲讲你出的题目。我的题目是葛院士，我的题目也构思完了，我想先回答。还好我早就偷听心声，抄到了江小鱼想的题目。这次我先出题，到时候所有人都会以为是江小鱼抄袭我，看他还怎么反噬。江珍珠又想耍什么花招？珍珠，你先把题目写下来，免得依姐姐又说你抄袭她。不好意思，姐姐，这次我可不会让着你了。各位评委老师，我准备的题目是关于用人工智能展开航空航天数字工作模型题组。果然跟我的题目一模一样，江珍珠又抄袭我。以上就是我出的题目。江珍珠同学出的这个题目啊，很完整，逻辑通顺，就是在构思上还是过于简单。3分钟内构思出一套复杂的题目，难度确实很高。江珍珠同学能做到这种程度，已经很不容易了。江小鱼，那你出的题目是什么呢？我的题目也是关于用人工智能展开航空航天工作的数学模型。江小鱼，你没完没了了是吧？竟然还敢抄袭江珍珠！江小鱼，你口口声声说没抄，结果次次和珍珠一样，你脸皮也太厚了吧？就是这种抄袭的恶行就该被狠狠的惩治，还学术圈一个干净的圈子。对，必须扼杀，还学术圈一片清净。大家别这么说，就算是一样的题目，也有很多不同的侧重点，说不定姐姐跟我的不一样呢。不对，江小鱼怎么这么冷静？各位评委老师，我就是要出和江珍珠一模一样的题目。江小鱼，你这连演都不演了，这不就明着承认抄袭吗？江小鱼，你这也太嚣张了吧！这种比赛还有什么意义？滚下来！江小鱼，你既然承认你抄袭江珍珠同学，那这场比赛现在就可以结束了。王教授，既然题目一模一样，您凭什么就说是我抄袭江珍珠，而不是江珍珠抄袭的我呢？江小鱼，江珍珠同学的题目已经先出完了，你说他抄袭你，你是把我们在座的各位都当成傻子吗？我会用我的题目来证明江珍珠才是真正的抄袭者。江小鱼，我真的不知道你有什么好叫的，这不就照着江珍珠的题目抄吗？连一个符号都不带改。抄袭抄得这么理直气壮，我都替他尴尬。评委怎么还不让他退赛啊？江小鱼，你非要在这里耗着浪费大家的时间是吧？赶紧滚下来！谁说我的题目和江珍珠一模一样？这才是我真正的题目。江小鱼画的这是黄金螺旋线，妙，太妙了！这道题不仅结合了人工智能和航空航天，后续还延伸出了太空碎片处理和探索行星表面的问题。难怪我刚才看见江珍珠的题目构思过于简单，原来这后面还有一个函数图，加上这个才够完整。虽然是江珍珠先出的题，但是他没有抓住这道题的题眼，其核心部分是江小鱼所展示的后半部分。怎么连王教授都在说江小鱼的题目比江珍珠的更好、更完整？江小鱼真有这么厉害？难不成真是江珍珠抄袭江小鱼的？这才是我构思的完整题目。大家现在应该能看清楚谁才是真正的抄袭者了吧？姐姐，这明明是我先构思的题，你不能在我的图形上加了几个函数，就把它说成是你的吧？你的题目，你连题眼都没找到，还好意思说这是你自己构思的题目？话虽如此，但江珍珠确实为这道题提出了方向，江小鱼只是做了补充延伸。大家不要被江小鱼给骗了，他为了洗脱抄袭珍珠的嫌疑，故意在珍珠的题目上加了一些无关要紧的东西，这根本不能证明珍珠抄袭了江小鱼。就是在场很多人都能根据珍珠前面的题干补充出后面的东西。这道题顶天算是江小鱼和珍珠一起构思的。你们明明是我的题目更加完整。姐姐，我原本不想太为难你，才出了这个题目，前面最简单的那一部分。没想到你却趁机诬陷我抄袭你。江珍珠，你少在这装可怜，到底是谁抄袭的事你自己心里清楚。姐姐，既然到现在你还不肯承认你抄袭，那我就不会再让着你了。
各位评委，我申请再跟我姐姐比一场，这一次我必须要跟她分下胜负，证明就是她抄袭的我。江珍珠，不管怎么比，你这个抄袭者永远都赢不了。江小鱼，到现在你也没能证明自己不是抄袭者，你狂什么狂？就是，说大话不怕闪着舌头，有本事别抄珍珠，堂堂正正和他再比一场啊！姐姐该不会是怕了吧？谁怕了？既然要比，那就比最难的。各位评委，我申请现场挑战明珠难题。什么明珠难题？江小鱼疯了吗？江小鱼，你知道你在说什么吗？明珠难题是数学界至高难题，这100多年来从来没有人能够解答。王教授，我就是要挑战明珠难题，证明我根本不屑于抄袭江珍珠。简直胡闹！难道你想说你比我大夏百年来的数学家还要厉害吗？我从来没有见过像你这样狂妄自大的学生，我现在就取消你的比赛资格。等等，我恩师直到临终前都在惋惜，他耗费一生都没解开明珠难题。江小鱼、江珍珠，你们当中定然有一个是真正的天才，我同意请出明珠难题，让你们试一试。葛院士，你为什么如此袒护江小鱼？长江后浪推前浪，如果他们有1/1000的机会能够解开明珠难题，也算是了却了我恩师的遗愿。我教书30年，从来没见过明珠难题的真容。如果今天能见证到明珠难题被解开，就算是死，我也没有遗憾了。明珠难题不愧是困扰整个数学界的至高难题，我连题目都看不懂。嘘，珍珠要开始答题了，相信他一定能够写出正确答案。开始吧。如果江珍珠真的可以任意抄袭我的想法，那为什么刚才他没能抄到我后半部分的函数图呢？江珍珠抄袭我的方式，难道是？在这么多人面前，还有360度无死角的监控，江珍珠到底用什么办法，每一次都能精准抄袭到我的答案？不管我如何防备，江珍珠每一次都能精准抄到我的答案，这根本就不符合常理。等等，对呀，虽然每次江珍珠都抢先答题，但她写答案的时候明显慢我一步，而且只要我不答题，她就连一个字都写不出来。难道说她是通过偷听我的想法来抄袭我的？江珍珠，你这个卑鄙无耻的抄袭狗！我诅咒你，下18层地狱不得好死！江小鱼，你骂谁呢？江珍珠，我刚才可是一个字都没有说过，你怎么就知道我在骂你？对呀，珍珠，江小鱼他根本没开口啊，你怎么说他骂你啊？珍珠该不会是比赛压力太大，出言幻听了吧？珍珠，你好好答题就是啊！该死的江小鱼，居然敢在心里骂我，等会有你好看的。江珍珠，原来你是靠读心术抄袭我的答案，这一世我一定要让你付出应有的代价。狼心狗肺忘恩负义，蛇蝎心肠；狼心狗肺忘恩负义，蛇蝎心肠。江小鱼这个贱人，不好好答题，总想着骂我干什么？膝关禽兽，无耻之徒，恬不知耻，猪狗不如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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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烦死了，烦死了！江小鱼，你给我闭嘴！等等，难道江小鱼发现我能偷听他的心声了？这都10分钟了，他哪怎么一个字都没写啊？看来
明珠难题对于他们来说还是太难了。不可能，江小鱼绝对想不到我能偷听他的心声，他肯定是题太难答不出来。我得想办法劝他放弃比赛，不然我抄袭他的事就露馅了。明珠难题果然名不虚传啊，连我都觉得有点棘手了。姐姐，你要是答不出来就放弃吧，只要你承认自己抄袭，并向我道个歉，我会原谅你的。江珍珠，你很快就会知道什么叫做作茧自缚、自食恶果。江珍珠，你死了这条心我是不会放弃的。明珠难题真的好难啊，想吃炸鸡、汉堡、薯条。江小鱼到底要干什么？他再不答题，我就完蛋了。我想到了，原来明珠难题的答案是4啊！我就知道江小鱼绝不可能发现我偷听他心声，到头来还不是乖乖答题，当我的垫脚石。各位评委，我答完了。姐姐，我说过，这次我不会再让着你。这么巧，我也答完了。2位的答案还需要我和其他数学专家们一起验证推演。1个小时之后，我会公布最终的结果。姐姐，这次又是我先交卷，你总不能再耍赖说又是我抄袭你的答案吧？抄没抄，等结果出来不就知道了。结果出来之时，就是你身败名裂，永远被我踩在脚下的时候。珍珠啊，珍珠，你感觉答的怎么样？这次的明珠难题的确很难，不过我有信心，我的答案一定是正确的。好，太好了，连明珠难题都被你解开了。那我们江家是要出大才女了。到时候大夏8大高校的人不得抢着要你啊！他是要打破头了。江珍珠同学，要是真能解开明珠难题，那不只是大夏的学府抢，就连世界顶级的学府也会来抢你这个人才。珍珠啊，妈妈早就知道你肯定不会让我失望的，所以啊，我早就准备了1个亿的黑卡当奖励。谢谢妈妈，妈妈你对我真好。珍珠的庆功宴必须风光大办，到时候我通知亲朋好友，让他们都来见证。姐姐，你这次答的怎么样啊？这还用问？他估计连题目都看不懂。就是，抄不到珍珠的答案，他江小鱼只配交白卷。江小鱼啊，我劝你赶紧跪下来给珍珠道歉，不然待会儿等公布答案的人来了，你抄袭珍珠的事情被现场拆穿，只会更难看。结果还没出来，你们就这么确定赢的人一定是江珍珠吗？万一赢的人是我，你们一个个的脸岂不是要被打肿？笑话，你抄珍珠抄出幻觉，真以为成绩是自己？行了，在全国同学面前丢尽咱们学校脸，闹够了赶紧滚出去，别在这丢人现眼。可笑，抄袭的人明明是他江珍珠，
凭什么要我管？就凭珍珠比你聪明，比你优秀，你现在就给珍珠道歉，否则你就给我滚出江家，永远不要回来！明珠难题答案核验结果出来了，快让我们看结果！好，到底是哪个天才破解了困扰数学界100年的明珠难题？是江小鱼，我要马上回去宣布这个结果。这个天才，我一定要拉进我的科研项目组。要是江小鱼啊能参加我们的科研组，那太好了。对，我们也不提拔，要不然啊，可让人把人抢走了。明明抄袭的人是江珍珠，为什么你总是那么偏心？为什么你就是不肯相信我？江小鱼，你够了！我把你从乡下接过来，给你一锦玉食的生活，你却不知感恩，敢抄袭珍珠，责怪妈妈，你根本不配做我们的亲人。难道做你的亲人，就必须抛弃我自己的清白和尊严，必须忍受江珍珠的诬陷，必须忍受你和妈妈的偏心吗？江小鱼，你抄袭珍珠的答案，抢夺属于她的冠军，用这种低劣的手段去博取大家的关注，无非是想掩盖你从乡下来的自卑罢了。你越这样，我们大家只会越瞧不起你。没错，我要把你抄袭珍珠的所有罪证全部发到网上，让所有人都知道你江小鱼是个无耻的抄袭狗。姐姐，你别再执迷不悟了，再这样下去，你真的要身败名裂了。赶紧承认你抄袭我，不要再继续闹下去。江小鱼，你睁大眼睛好好看，珍珠现在都替你说话，现在赶紧给我跪下，替珍珠道歉。我没错，明珠难题的结果马上就会出来，到时你们就会知道到底谁才是那个可耻的抄袭者，谁才是眼王星下不配当我的亲人。好得很呐、赵明还真是养了一个牙尖嘴利、有骨气的好女儿。今天我就当着所有人的面执行奖罚，看看你的骨头到底有多硬。今天我就看看你的骨头到底有多硬。江小鱼，你给我跪下！都什么年代了，还用这种老古董的规矩吓唬人？你给我松开！江小鱼，你疯了吗？家里养了条会抄袭的狗都不知道，我看疯了的是你们吧？我看你就是欠收拾。张先生，冷静一点，这里毕竟是比赛现场，你还是注意影响。王教授，我实在无法忍受江小鱼一而再再而三的抄袭珍珠，必须给他点教训，否则江家的脸都被他丢尽了。喜报！喜报！葛院士刚打来电话，说明珠难题确认被成功破解，他们现在正在赶来的路上。我就说珍珠一定能解开明珠难题，这次的冠军非珍珠莫属。江先生，既然明珠难题已经解开了，那江珍珠同学获奖已经是板上钉钉的事。等葛院士回来了，我就即刻给江珍珠颁奖。至于你们家里事，还是回去再处理吧。王教授说的对哈，什么事情都没有一会儿给珍珠颁奖重要啊！江小鱼啊，有你这样的妹妹，真让我感到恶心。看我回家怎么收拾你！哎呀，王教授，葛院士他们来还要好一会儿呢，不如现在就把冠军奖杯颁给珍珠吧。是啊，王教授，我们都没见过冠军奖杯，不如您提前搬出来，让我们沾沾喜气。好，
那我们就提前给江珍珠同学颁奖。谢谢王教授。可是毕竟结果还没有出来，现在给我颁奖，恐怕姐姐会不服气吧？他一个抄袭狗，有什么好不服气的？珍珠，今天这场比赛，你的实力大家有目共睹，你当这个冠军，大家都没意见。珍珠，你就是冠军，我们都支持你！冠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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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谢谢大家！冠军！冠军！冠军！谢谢王教授。江珍珠，拿开你的脏手，我才是真正的冠军。劲儿，还没闹够吗？王教授，麻烦您继续给珍珠颁奖吧。好。奖杯不能给他。太好了，葛院士来了，终于有人可以证明我的清白了。什么情况？葛教授来了也只会证明我是冠军。江小鱼这话是什么意思？难道他还有什么后手？方博士啊，王教授，方博士是？方博士是厦大的数学系系主任，专门负责数学系招聘最高级别人才。他只要知道哪有数学天才，他就会闻着味道赶过来，把他招揽在自己的麾下。这么说，他是来给珍珠送聘书的？太好了，厦大这么顶尖的学府都赶着来招录珍珠，我们家珍珠呀，真是太棒了！王教授，听说您这赛场出了个能破解明珠难题的天才，这等天才我一定要招到厦大。厦大的人才聘书我已经准备好了，请问这位百年难遇的数学天才是哪位呀？方博士，是我。是你呀！好，这位同学，你来我们厦大，学校一定会给你最好的待遇。方博士，你这样做就不对了。这次竞赛是我们清北主办的，那选拔的人才肯定也是我们清北的。你这样挖人，就有点不厚道了吧？你这样挖人，就有点不厚道了吧？这怎么了？良禽择木而栖，天才就是有自由选择的权利。同学，你来我们学校，我们可以给你1000万。1000万？1000万算什么？江同学，你来我们清北，保守最低是1个亿。1亿？对，葛院士说过，本届冠军进入清北，每年专款专用1个亿的研发基金，用于科研研究。1年1亿，1个亿啊！珍珠，你才高3这个年纪，就能有这么多钱？我们家珍珠真是有出息了呀！我才是冠军。方博士，我们清北的诚意可是满满的，你还有什么好讲的？王教授，招揽人才靠的是真心实意，你这靠的是金钱诱惑，俗了吧？钱只是我们清北的一部分，只要加入我们清北，资源人脉，最先进的技术。哎，好了好了，我们说的再多，最后做决定的还不是这位数学天才江同学。江同学，你看，你选哪个学校？珍珠，你长大了，你自己做决定就行，妈妈都支持你。
你自己做决定就行，妈妈都支持你。对啊，珍珠，清北和厦大都是最顶尖的大学，配备最前沿的科研所，你想选哪个都行。是啊，不管选哪个大学，都是我们江家的大喜事儿。珍珠，选吧。方博士，您找错人了，我才是真正比赛的冠军。江宇，你有完没完了？小鱼，就算你极度珍珠的优秀，能被2大高校争抢，每年有1000万到上亿的科研经费，你也不能这样撒谎啊！你以为你说你自己是冠军，人家方博士就会信你吗？江小鱼同学是吧？你刚才说这次比赛的冠军是你，这是什么情况？你刚才说这次比赛的冠军是你，这是什么情况？方博士，是这样的。哎，你让他自己说。这么大个比赛，要是有黑幕，可是天大的事儿。方博士，明珠答题的检验结果葛院士还没有公布，但我可以保证，正确解答明珠难题的人只有我。结果还没有公布，那你为什么说这次比赛的冠军是江珍珠同学？方博士，是这样的，之前我们比过很多场，我跟我姐姐江小鱼的实力，相信大家也都清楚。就算我跟我姐姐都是正确答案，但我也是第一个交卷的，所以我一定是冠军。江珍珠确实比江小鱼优秀，这是大家有目共睹的。方博士，珍珠和小鱼都是我妹妹，珍珠则是我们江家聘请名师培养出来的天才，江小鱼则是我前几年从乡下找回来的土包子，所以我一定向你保证，拿冠军的一定是我妹妹珍珠。方博士，我是江珍珠和江小鱼的妈妈，我也能证明，冠军只能是我的女儿江珍珠。您保证？光靠嘴能保证些什么？方博士，您不如直接打电话给葛院士，冠军是谁不就清楚了吗？也是，打个电话的事。等等啊，我找一下。姐姐，事实就是事实，你现在非要在这里胡搅蛮缠，是何必呢？难道你一定要让所有人看我们江家的笑话吗？是啊，小鱼，你非要如此吗？我只是争取我应得的东西，我做错什么了？江鱼，为了冒名顶替珍珠，你抄袭撒谎，什么下三滥的手段都有是吗？小鱼，你回江家也有5年了，乡下的那些陋习恶习，你怎么就一点都没有改掉呢？江小鱼，你给我跪下！我为什么要跪？事到如今，你还给我嘴硬不认错，你真是无可救药！江城，把他给我按倒！你干什么？放开我！放开我！你认不认错？我没错。你认不认错？找到了。你认不认错？我不认！混账！我怎么就生下你这个畜生？葛院士，快接电话呀！再不接电话就要出人命了。我最后再问你一遍，你认不认错？喂，哎呀，葛院士，您总算接电话了。哎呀，说，你就是超级珍珠，就想冒认他的成绩。我不认。好，那今天我就打死你这个孽种！等等，葛院士，你快告诉我，解开明珠难题的人到底是谁？老方，你怎么又来和我抢人？我和你说，我专门为了这姑娘申请了特殊人才引进通道，我一定要把她拉到我们科研组，谁也不准和我抢。哎呀，葛院士，你就快告诉我吧，再不说就要出人命了。呵，你为了套我话，什么谎都敢扯呀？哎呀，葛院士，你就快告诉我吧，再不说就要出人命了。呵，
你为了套我话，什么谎都敢扯呀！老方，这天才必须来我钦贝，你呀就别想了。哎呀，我真没跟你开玩笑。哎，怎么挂了？方博士，其实不用这么麻烦的，您相信我，我一定是冠军。对呀，方博士，您不用纠结，我妹妹就是冠军。方博士，都是我这个不孝女儿江小鱼捣乱，我这就好好罚她。哎，孩子就算错的再离谱，你也不能这么打他呀！你耐心好好教育他，孩子会好的。方博士，清官难断家务事，江小鱼抄袭自己妹妹，还死不认账，就应该好好教育。江小鱼，我再最后问你一遍，这错你到底是认还是不认？我说我没有抄袭，抄袭的人一直都是江珍珠，你们为什么就是不肯相信我？你真是彻底没救了！等等，你们这是在干什么？你们这是都在等我揭晓冠军呢？呀，老方啊，你怎么还在这？王教授还不赶紧送方博士？哎呦，葛院士，您可终于来了！您要再不来，可就真出人命了。还出人命呢！我看我要不来啊，我这数学天才就要被你抢走了。奇了怪了，我这一拿到结果，我就立马赶过来了。哎，到底是谁给你这老滑头通风报信来钻我空子？怎么样，那孩子没被这方博士给抢走吧？没有，我们啊一直等着您呢。哎，是啊，葛院士，您来了，我妹妹就可以名正言顺的成为冠军了，免得某些不要脸的蠢货还在这胡搅蛮缠。珍珠？是啊，葛院士，您快宣布珍珠就是冠军吧，我们也好进行下一步，让孩子好好选学学校。就是，您快宣布吧。哎，等等，你们说冠军是谁？当然是珍珠啊！葛院士，您快宣布吧，我们大家快要等不及了。那冠军为什么不能是江小鱼呢？葛院士，江小鱼他就是个搞事情的，你管他干什么？葛院士啊，实在是不好意思啊，要不是我那不争气的江小鱼胡搅蛮缠，您也不会这么来回辛苦奔波了。等一下，听我说。葛院士，改天啊给珍珠办庆功宴的时候，您一定要来呀！我们啊一定备上厚礼，好好感谢您。哎呀，你们给我闭嘴！谁告诉你们冠军是江珍珠的？葛院士，你在说什么？冠军不是珍珠，还能是江小鱼的吗？是啊，葛院士，大家猜都能猜得出来，这冠军一定是我女儿珍珠啊！不对，解开明珠难题的明明是江小鱼，江小鱼才是冠军。你说什么？冠军是小鱼？葛院士，你开什么玩笑？葛院士，您是不是搞错了？解除明珠难题的是珍珠，冠军怎么会是江小鱼呢？是啊，葛院士，虽然我跟姐姐一样都解开了明珠难题，但我是优先提交正确答案的。这冠军怎么会是他呢？你是不是搞错了呀？葛院士，你是不是怕我抢天才，故意说谎话骗我呀？那你可这就太不道德了。哎呦，你们可把我给急死了！这么重要的事，我怎么可能搞错或者去撒谎了？来，你们看，核验结果明明只有江小鱼一个人解出了明珠难题，而且答案全对，冠军是江小鱼。怎么会这样？珍珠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你不是说你都答对了吗？我不知道，我明明都答对了的。
一定是江小鱼搞的鬼。答案我明明都是抄江小鱼的，现在检验结果为什么只有他解出来了？他到底做了什么手脚？江小鱼，这是你的聘书，你怎么不接呀？葛院士，江小鱼的妈妈说她抄袭，还想冒充冠军，所以什么？哎呀，你还是问问她妈妈吧。江小鱼为什么不接聘书？你是怎么把孩子养大的？你们把孩子欺负成这样了。江小鱼这样的天才，可是华国最宝贵的武器。如果他出什么事，你们担得起这个责任吗？江小鱼同学，你受了什么委屈？我给你做主。你脸上这伤是怎么回事？你认不认错？我没错。你认不认错？谁干的？你脸上这伤是怎么回事？孩子，你疼不疼？这到底谁干的？你跟我说，我一定好好教育你。是他们干的，对不对？葛院士，您听我解释，你别说话。江小鱼同学，你自己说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葛院士，这些都不重要了，重要的是，您能为我证明我自己的清白，证明我有拿下冠军的实力。你别说话。江小鱼同学，你自己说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葛院士，这些都不重要了，重要的是，您能为我证明我自己的清白，证明我有拿下冠军的实力。孩子，苦了你了，愿意来我们清北吗？哎，江小鱼同学，来我们厦大吧。方博士，江小鱼同学可是在我们清北赛场发掘的天才，你做事可得讲究个先来后到。江小鱼同学，来我们清北吧。来我们厦大。清北，厦大。江同学，只要你愿意来厦大，我可以代表学校额外给你1个亿的人才基金。江同学，只要你愿意来厦大，我可以代表学校额外给你们1个亿的人才基金。1个亿算什么？以江同学的能力，他以后拿的可是几百亿、几千亿的项目基金，钱对他来说已经不是最重要。江同学，只要你愿意来清北，我可以答应你任何条件，包括免费入试清北的名额。这样你这个妹妹就可以跟你去一个学校。好呀，这个好，这样我们江家就双喜临门了。江小鱼，算你还有点用啊！不管怎么说，能去清北就行。珍珠，快感谢你姐姐。姐姐，谢谢你。谁说我答应？江小鱼，你什么意思啊？江小鱼，能帮到珍珠是你的福气，别给脸不要脸啊！小鱼，这可关乎的你妹妹的人生大事啊！你就不要耍小孩子脾气了，和你妹妹啊一起去清北，也好相互有个照应，我们家人啊也放心些啊。家人？谁和你们是家人？有谁的哥哥会在大庭广众之下把自己的亲妹妹摁倒跪在地上？又有谁的母亲会在众目睽睽之下照顾自己的亲生女儿的？家人？谁和你们是家人？有谁的哥哥会在大庭广众之下把自己的亲妹妹摁倒跪在地上？又有谁的母亲会在众目睽睽之下照顾自己的亲生女儿的？还不是因为你硬要和珍珠争？比赛本来就是为了选拔人才的，我凭我自己的实力参加，我为什么不能争？我江小鱼就是要向你们所有人证明，我根本就不会抄袭，我也根本不屑抄袭，我就是天才。小鱼，你在妈妈心里一直都不差，这次啊，
是大家误会你了，你生气，妈妈理解。妈妈待会儿一定会好好补偿你啊，你就不要耍脾气了，好吗？江小鱼，珍珠什么都没做，你为什么要这么为难她？是啊，小鱼，是妈妈误会你了，妈妈给你道歉。可你妹妹什么都没有做呀，什么都没做。你们是不是忘了？是她一直提交跟我一样的答案，是她哭着喊着说我抄袭，也是因为她，你们当着这么多人的面对我又打又骂，现在说一切和她无关，你们当我是傻子吗？姐姐，对不起，都是我的错，要不然你打我吧，只要你能相信，你怎么打我都愿意。不要！好啊，这个是你说的。珍珠，你敢动手打珍珠，我不仅打他，我还打你。江小鱼，你连你哥哥也打，你是反了天了吗？他不是我哥哥，他是江珍珠的哥哥。我没有这样夜盲行侠、不分是非的哥哥。够了！你不就是心里对珍珠有怨吗？这样，珍珠，你郑重的向你姐姐再道一次歉。姐姐，对不起，我错了，不要生气了好不好？跪下！你说什么？你要我跪下？刚刚我就被你们逼着下跪，现在我让你跪下，有什么问题吗？江小鱼，你别太过分了！我哪过分？我可以跪，怎么，江珍珠她就跪不得？再说，我要她下跪，也是为了兑现刚刚比赛的赌约。你们该不会是想耍赖吧？珍珠，你们刚才确实是打了这个赌约的，愿赌服输，跟姐姐道歉，别人也不会笑话你啊。珍珠，跪吧，上清北呢。愿赌服输，我跪。这样总可以了吧？等等，你是不是忘了什么？江小鱼，你还要干什么？输了的人要立即退赛，除了当众下跪道歉，还要承认自己抄袭。江珍珠，你除了下跪道歉，还要对大家承认是你抄袭的我。江小鱼，你别太得寸进尺啊！珍珠绝对不可能承认抄袭你，因为她根本没抄袭你。姐姐，我虽然不知道你是用什么办法拿到的冠军，但我的实力大家都有目共睹，我是绝对不可能承认我抄袭你的。小鱼，珍珠毕竟是你的妹妹呀，她都已经给你下跪了，你到底还想怎么样？这都是他欠我，他抢走我的身份，抢走我的父母家人，还想要抢走我的比赛成绩，那是我唯一的希望啊！他向我道歉，这都是他应该的。我没有，我真的没有。江珍珠，到现在你还在演。明珠难题我解出来了，并且只有我能解出来，这难道还不能证明我们每次答案都一样？就是因为你在抄袭我吗？有可能是你们心有灵犀啊，小鱼，你别总往坏处想啊。妈，在我身上就是抄袭，在她江珍珠身上就是心有灵犀。我有时候真的在想，你真的是我亲妈吗？
为什么明明我才是你亲生女儿，你却总是偏袒江珍珠这个养女？姐姐，妈妈对我们是一样的。你给我闭嘴！你这种人还想要利用我上清北？我告诉你，不可能！小鱼，你怎么能这么说你妹妹呢？太过分了啊！如果说两句就算过分，那你们这么多年打我骂我都算些什么？妈，我才是你的亲生女儿啊！你当然是我女儿，可她也是我女儿啊，你妹妹啊。妹妹，你心疼江珍珠，那你为什么就不能心疼我呢？对，你就活该！本来我们一家子好好的，一来全乱套，你就是那个罪魁祸首。你们一家人，我是那个罪魁祸首。江城，我才是那个被抱错，在乡下吃尽苦头的受害者。江城，我才是那个被抱错，在乡下吃尽苦头的受害者。小鱼，你在这么多人面前卖惨博同情，是我们江家亏欠你了吗？就是，我们江家什么时候亏欠过你？小鱼，别闹了，别在这里丢人现眼了，好吗？你什么都没有做过，你凭什么嫌弃我，说我丢人现眼？江小鱼，我们江家对你还不够好吗？你怎么有脸说出这种话？江小鱼，我们江家对你还不够好吗？你怎么有脸说出这种话？看你穿的这么寒酸，江小鱼，你是故意在大家面前抹黑我们江家吧？你的手段未免也太下作了。我穿成这样，因为这是我最体面的衣服，我没有钱买更好的衣服了。你在江家5年，财务每个月会给你打30万，5年下来就是1800万。这1800万还不够你买一件像样的衣服。你穿这身破烂，就好像我们江家亏待我。小鱼，别闹了，快答应葛院士的条件，让你妹妹和你一起进清北，这也是皆大欢喜的好事啊！这些年，我连3块都没收到过，更别说30万。你们想要冤枉我，也要找个像样的理由。死不承认是吧？这是你们逼我，别怪我不留情面。秘书，你给我查一下。财务每个月给江小鱼账户上打多少钱？您是说江小鱼大小姐吗？对，大少爷，如果是江小鱼大小姐的话，那您就可以不用查了。为什么？少爷是这样的，咱们财务这边从来没有给江小鱼的银行卡账上打过钱，所以就不用查了。什么？听到了吗？我江小鱼没花你们江家1分钱。我不是交代过每个月给江小鱼的账户上打30万吗？少爷，您不知道吗？夫人说小鱼小姐是从乡下来的，见识短，身边都是些趋炎附势的俗人，突然给她30万巨款，怕她学坏误入歧途，所以把30万免了。少爷，您不知道吗？夫人说小鱼小姐是从乡下来的，见识短，身边都是些趋炎附势的俗人，突然给她30万巨款，怕她学坏误入歧途，所以把30万免了。我知道了。夫人还把珍珠小姐30万的零花钱提高到了60万，说是小鱼小姐回来，担心珍珠小姐心里不舒服，所以补偿她。少爷，这事您知道的，这事您知道的。
从来没听说哪家的孩子每个月1毛钱零花钱都没有的。就算财务部给你打钱，平时妈也不给你打些零花钱。妈，你给过吗？我是说从未亏待过我，把我跟江珍珠一视同仁吗？你们怎么都不说话？妈，你一定给过江小鱼零花钱，对不对？我这管着江氏这么大的公司，这种小事我怎么可能做得过来呀？我还以为你会给他呢。我以为你会给的。小鱼啊，你没钱，怎么不早点和妈妈还有你哥哥说呀？你要是早点告诉我们，我们不会不给你钱的。就是啊，小鱼啊，是妈妈不好，妈妈没有早点察觉出来你没有钱用。你相信妈妈，妈妈对你和珍珠是一视同仁，绝对不会偏心的。我到今天才知道，是您，我的亲生母亲，禁止让财务给我打钱，将本该属于我的钱全部给了你的养女。您还真是宠爱你的宝贝养女啊！我江小鱼，就算你没钱，你不会张嘴说吗？我又不是你肚子里面的蛔虫，知道你想什么。我们家这么大的产业，还缺你这点仨瓜两枣？我没说，是我没说，还是你们根本就没有当回事？我向你们要4000块钱学费的时候，你们是怎么回复我的？你们是怎么回复我的？你说我掉进钱眼里了，连4000块钱都好意思开口要。你还问我回到江家是不是就是为了钱？你还要我没事就多看看书，多学习学习上层人士的礼仪规矩。而你们，我的亲生父母，就高高在上的坐在一旁，朝我叹气摇头，转身就给你们的宝贝养女江珍珠买下巴黎5000万的钻石项链，你们还想我怎么说？还要我怎么说？那还不是你在学校老是抄袭珍珠？我不过是说了你2句，你就这么不服气吗？你们只听到江珍珠一个人的说辞，不分青红皂白就说我抄袭她，你们凭什么？从小到大，我的成绩一直都是年级第一，就算是转学到贵族学校，也一样是年级第一，根本就不用抄袭。你们对我根本就不关心，你们自然就不知道，我从小到大就是学霸。妈，江小鱼说的是真的吗？这些小事我都交给下边的秘书去管了，我也不是很清楚。如果不相信，你们可以打电话给皇城一中的校长，核实我的成绩，看我有没有撒谎。小鱼啊，我们之前误会了你，让你吃了很多苦，是我们不对，妈妈和你说声对不起。你没有什么对不起我的，我从小就不在你身边长大，你对我没有感情，我能理解，我也早就习惯了这些，所以你哪怕对我只有一点点好，我都会格外珍惜。只是我想不明白，你为什么一次又一次都要帮着江珍珠污蔑我抄袭？妈妈没有，小鱼，你比珍珠坚强，比珍珠脸皮厚，能吃苦。你从小在乡下长大，硬劲，适应能力强，你就算抄袭被开除，照样能好好的生活。可是珍珠她不行啊，她从小娇生惯养，妈妈怎么可能让她成为抄袭者？你体谅妈妈好吗？不好，你们都去体谅张珍珠，
那谁能体谅我呢？够了！你在胡说八道什么？我胡说什么？不如你去问问你的好妈妈赵明女士，她说我命不贱，就该替她的宝贝养女按下抄袭惩罚。够了！你少在这胡说八道。关于抄袭的事情，可能是我误会，但难道你一点责任都没有吗？你羡慕珍珠比你优秀，比你受宠，你就内心阴暗，看什么都是坏。你不招人喜，从不考虑自己的权益，反倒过来指责你的哥哥和你的父母，你到底有没有一点良心？阿成，别这么说你妹妹。妈，你还护着她干什么？她就是仗着我们对她的亏欠，她就肆无忌惮、无法无天。这几年我没有给她零花钱，所以她在这又吵又闹。好了，我们都少说几句吧。小鱼，妈妈以后会补偿你的。现在当务之急是你答应葛院士，让你妹妹和你一起去清北。对，这才是要紧事。一次又一次的失望，我到底在期待些什么？好，那我现在就把这个要紧事给他办。好孩子，妈妈还是知道你懂事的。葛院士，我不接受给江珍珠入学名额的条件。江小鱼啊，你胡说什么？姐姐，你不同意，为什么还要我下跪道歉？你为什么要这么侮辱我？下跪道歉是你应该的，江珍珠，像你这种人根本就不配得到我的恩惠。你这种人就只配在家啃老，老死在家里。你都不知道我刚才跪在地下，膝盖有多疼。江小鱼，你怎么能这么说你妹妹呢？啊，江小鱼，你怎么能这么说你妹妹呢？啊，明明刚才是她自己要给我跪倒的，你这么不分青红皂白的冤枉我，怎么冤枉我成习惯了，不需要任何成本是吧？够了！明明是你看她膝盖受伤，害她摔倒，你还在这强词夺理。在场几十双眼睛看着呢，是我在强词夺理，还是你江城让朱由给蒙了心啊？我能作证，刚才是江珍珠自愿下跪的，而且就跪这么一下，膝盖能受什么伤？我能作证，刚才是江珍珠自愿下跪的，而且就跪这么一下，膝盖能受什么伤？你们在说什么？珍珠怎么可能自己下跪？江宇，你分明就是故意的。我故意？我有必要逼他下跪，挨你巴掌，听你侮辱我吗？我是什么很贱的人吗？行了，你骂也骂了，打也打了，反正我告诉你，我是绝对不会同意让江珍珠跟我去清北的。江同学，这么说你是愿意来我们厦大了？方博士，抱歉，我还是想去清北加入葛院士的科研团队，因为那是我毕生的梦想。江小雨同学，欢迎你加入我们清北大家庭。等你什么时候有空，我带你逛逛我们学校，带你见一见我们数学系的那些老师们，他们可是听说你之后非常想见你的。择日不如撞日，葛院士，咱们现在就去。好啊，刚好我今天有时间，那咱们走吧。我真的不能去清北了吗？珍珠，别生气。妈，我真的不能去清北了吗？珍珠，别生气啊！你是妈妈亲手培养、一手带大的宝贝，妈妈保证，一定不会让你姐姐把你比下去。
快！江小鱼同学，听说你在本次比赛上抄袭你的妹妹江珍珠，请问你有什么想要辩解的吗？听说你抄袭你妹妹不是第一次，这次竟然还想和她争抢竞赛名额，心里会不会有一丝愧疚呢？你们说我抄袭，那你们有证据？你们作为专业的媒体工作者应该知道，如果没有证据，你们的言论就是诽谤。你们说我抄袭，那你们有证据？你们作为专业的媒体工作者应该知道，如果没有证据，你们的言论就是诽谤，我有权追究你们的法律责任。可是江珍珠同学以及你的亲生父母都已经指认你的抄袭了，你还不承认吗？首先，我必须要再强调一遍，我没抄袭。其次，我身边的清北葛院士可以替我作证，明珠难题我解出来，是江珍珠没解出来。是的，我可以作证。所以，以我的实力，根本就不需要抄袭江珍珠。是的，我可以作证。所以，以我的实力，根本就不需要抄袭江珍珠。至于我的父母，不过是偏心江珍珠的一面之词，他们也都在对我进行造谣诽谤，对我的名誉造成了严重的侵害。至于你们，如果再偏听偏信、胡乱造谣的话，就等着我的律师函警告。什么情况？葛院士都出来作证了，难道事情有反转？快看，江珍珠一家来了！江珍珠小姐，江小鱼当众否认了对你的抄袭，请问你还有什么铁证可以证明吗？我能有什么铁证？这些人怎么过来的？烦死了！让开，别挡着我妹妹！江小鱼有清北葛院士作证，证明他并没有抄袭，所以真正抄袭的人是不是你？江珍珠小姐，请您正面回答一下。少爷，请问一下，请问一下，请问一下，回答一下，请问一下，请问一下，请问一下，少爷，请问一下，请问一下，请问一下，请。珍珠，快点救护车！让开啊！爸，你怎么回来了？我正准备给妹妹送她最爱喝的姜汤呢。她已经睡着了，别去打扰她了。王妈，夫人，怎么了？平日里常用的安神汤，端一碗给我。给我也端一碗。夫人，少爷，安神汤厨房暂时没有啊。怎么会没有呢？平日里我头疼，这道汤厨房里不是一直都常备的吗？夫人，这安神汤其实一直都是小鱼小姐熬的呀。小鱼？夫人，这安神汤其实一直都是小鱼小姐熬的呀。小鱼？是啊，安神汤常常要炖一晚上，火候很重要的，我没有把握不好。只有小鱼小姐知道您要喝这个汤药，常常整宿不睡觉的守着炉子。怎么会是小鱼呢？珍珠平时不是说这汤都是她煮的？少爷，我们只是下人，不敢乱说的。难道这几年一直都是小鱼在帮我煮汤，可是珍珠却一直在冒领功劳？居然是小鱼，是我们太忽视这孩子了。对了，现在他回来了吗？小鱼小姐没有回来。这孩子这么晚了还不回家，我给他打电话。王妈，你带我去小鱼的房间，我想去看看有没有她的联系方式。是。夫人，少爷，这就是小鱼小姐的房间了。
王妈，你在和我开玩笑啊？这不是家里的杂物间吗？怎么可能住得了人？少爷，我没开玩笑啊！小鱼小姐都在这儿住了好多年了，这个她平时睡的床，这些都是她的衣服。小鱼真的住这儿？小鱼回来过？没有啊。不对呀，那他冬天的衣服呢？那他冬天的衣服呢？小鱼小姐就没有冬天的衣服，她刚来的时候带了2件外套，这2年天气冷了，她就把外套都穿在身上御寒。不可能！那江小鱼这些年是怎么活过来的？少爷，小鱼小姐整天穿的什么样，您天天看着，难道就没发现她只有那几件破衣服吗？江家别墅那么多房子，难道她非要住在这里吗？夫人，这里不是您安排小鱼小姐住的吗？谁说的？不管怎么说，她毕竟是我女儿，无缘无故，我为什么要这么针对她？夫人，要不您再好好想想，那是小鱼小姐刚回来的时候，您不会真的不记得了吧？刚回来的时候。妈妈，我以后就住在这个房间吗？是啊，你看看喜欢吗？要是缺什么，我再给你买。不用了，我刚才来的时候都看见了，大家都住在这1楼，以后我找你们玩可方便了。这样你就满足了？这样你就满足了？当然了，对我来说，最重要的就是和家人在一起，其他的都不重要。看来这些年你在外边吃了不少苦，你放心，以后妈妈一定会好好对你。姐姐以后要住这儿啊？可是我都已经打算好了，把它当做画室的。算了，大不了我以后不画画了。那怎么行呢？你下个月不是要参加油画比赛吗？小鱼啊，要不你换个房间住了？可是妈妈，我也很喜欢这儿。家里这么多房间还不够你住吗？你就非要跟珍珠抢？我知道了，妈妈。可是我也没有让他住到这儿来呀。这到底是谁安排的？哎妈，好像是我。我当时想着其他房间都留下来招待客人，只有这个杂物间比较适合。招待客人？江家一年能招待几个客人？还有王妈，小鱼住这么破的房子，你为什么不早点告诉我？这我……算了，这件事本来就和你无关。王妈，你先出去吧，我和我妈留下来在这看看就行了。是。是。妈，江小鱼她虽然比较顽劣，但她毕竟是您亲生女儿，
这么多年他过的这些日子，是不是有点说不过去了？我不也是为了你好吗？你欺负江小鱼，就是为了我好。像咱们江家这样的豪门，你应该知道，你这样的身份，将来的结婚对象是什么样的人吧？我精心培养珍珠这么多年，就是指望她能嫁个好人家，将来能够帮衬到我们整个江家。可江小鱼呢？不是，江小鱼怎么了？她不也能嫁入豪门，帮衬咱家吗？她在我们面前连话都说不明白，你还指望谁能看得上她呀？她存在的一天，别人就会笑话我们江家一天，嘲笑我们江家养了一个这么上不了台面的女儿，明白吗？上不了台面，你好好教她。这样，说出来到底什么意思啊？行啊，你这个当哥哥的，以前不知道干什么去了，现在反倒责备我来了。小鱼毕竟是我们江家的女儿，妈答应你，只要她肯承认错误，我就好好对她，可以吧？葛院士都作证了，要我看就是江珍珠抄袭江小鱼，明摆着江珍珠抄袭江小鱼啊！江珍珠就是抄袭狗，江珍珠就是抄袭狗。不行，我必须要做事使江小鱼抄袭我。各位网友，我知道大家一直对我和姐姐的事情很关心，但我真的没有抄袭我姐姐，所以我决定3天后举办一场直播答题，比赛内容就是李斯特的数学难题，届时我和姐姐同台竞赛，但凡我答不出来，我就承认是我抄袭的我姐姐。直播答题，江珍珠这么敢吗？江小鱼，只要我有读心术在，你来与不来都是无益。来，让我们再次欢迎江小鱼同学加入项目组。来，葛院士、王教授，谢谢你们的支持和信任，我一定不会辜负你们的期望的。小鱼啊，咱们清北科研组里的孩子不但个个是天才，最重要的是人品无瑕。王教授，我知道现在网上有关于我的一些舆论，把我这个有抄袭嫌疑身份的人招进科研所，可能会导致所里所有人的成果和报告都会有被指责抄袭的可能。葛院士、王教授，你们放心，3天后在江珍珠的直播比赛中，我会证明我的清白，不会让你们有后顾之忧的。你就这么有自信，一定会赢你妹妹江珍珠吗？王教授，不是我吹牛，就算再来1万个江珍珠，我也一样能赢她。那我们就等着看你的捷报吧。王教授，在开始之前，我想给您一份礼物。这不是李斯特留下的数学难题吗？这么多年，这么多人前仆后继都没解出来，这都被你解出来了。江珍珠直播比赛中比的就是李斯特难题，这下您2位不会担心我不能自证清白了吧？那如果这些都是你算出来的，那第1名非你莫属啊！这些数据一旦公布，一定会引起学术界的轰动。来，让我们预祝江小鱼同学比赛顺利。小鱼啊，这么珍贵的数据你就这么给我们了，你不会还有什么要求吧？姜还是老的辣，晚辈果然什么心思都瞒不住你。这件事情我需要2位老师的帮忙，这次竞赛我一定要让江珍珠才能翻身起来。各位，今天的直播内容比拼的是李斯特难题，本次第1名究竟花落谁家？让我们拭目以待。
接下来，让我们有请江小鱼和蒋珍珠上台。看到小鱼，我就在想，他居然能在杂物间生活5年，这5年来没有人给过他1分钱，他是怎么熬的？这也不全是咱们的错呀。小鱼这性格啊，太倔强了。但凡他向我们撒个娇，说个软话，我们也不至于这么对他呀。他也不至于白吃这么些苦。今天是我洗掉抄袭污名唯一的机会，我一定要把握住。从此海阔凭鱼跃，天高任鸟飞。江小鱼居然敢跟珍珠来比赛，他胆子可真大呀！我一直相信珍珠，就是江小鱼抄袭的珍珠，不知道他用了什么手段赢了珍珠。江小鱼也太不要脸了，真是太不要脸！江小鱼他就不应该受邀来参加比赛，他就应该滚出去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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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这些不也是江小鱼以前的同学吗？怎么都在说他？难道江小鱼一直以来都这么被针对吗？等等，江珍珠，你又想要干什么？姐姐，我知道你一直想拿第1名比过我，但是数学是我毕生的梦想，妈妈和哥哥都很支持我，所以这次我不会再让着，不会再辜负妈妈和哥哥对我的期待。江珍珠，明珠难题是我解出来的，你是怎么有脸说出让着，还向我发起了这次的比赛？我真是佩服。谁说我解不出来了？我不过是看在妈妈和哥哥的面子上，不想让你难堪，让着你罢了。你不会真的以为你比我厉害？真不知道你是哪来的自信。不过既然你这么有自信心的话，那我们就开始吧。开始就开始。不过丑话说在前头，你可不要再说你的解决方法跟我的一样了，不然大家只会说你抄袭我。怎么可能？我怎么可能会抄？好啊，那就让大家先看看我的解决方法吧。以上就是我对李斯特难题的最优解题方法和答案。姐姐，到你了。怎么可能？你的解题方法怎么可能跟我的一模一样？什么跟你写的一样？明明是你又抄袭珍珠的吧？就是你抄袭珍珠，还诬陷他。江小鱼，你贼喊捉贼是吧？江小鱼，珍珠已经把答案写下来了，你还想诬陷他抄袭你吗？口改不了事实。江小鱼，你给我滚下来！我们江家到底造了什么孽呀？居然出了你这个混账！你赶紧给我下来！姐姐，你怎么又说胡话了？比赛开始之前你都没回过家，我们都没有见过面，你怎么能说是我抄袭你呢？江珍珠都把答案写出来了，你江小鱼笔都没动一下就说人家江珍珠抄袭你，你这不扯淡吗？就是，群众的眼睛是雪亮的，江小鱼就是抄袭狗。江小鱼，你赶紧滚下来吧，我们江家可丢不起你这个人。我没有抄袭，是江珍珠抄袭的我，是江珍珠抄袭的我。江小鱼，你完了。姐姐，事实都摆在面前了，你还有什么好辩驳的呀？各位，今天我是否抄袭，相信大家心里都有数。试问，谁能抄得这么仔细？今天趁着大家都在，我想请大家给我做个见证，还我清白。珍珠，我们大家都相信你。江小鱼，抄袭狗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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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姐姐，实在不行，
我把这个考题让给你吧，反正我也不需要那些虚的名头。谁让你让了？我自己可以答题。哎，姐姐，你快开始写吧。你这答案不是和人家珍珠一样吗？江小鱼啊，江小鱼，你果然没有别的办法了，居然跟我写一样的解题方法，你就这么着急寻死？江小鱼，你干什么？这不是珍珠解决问题的方法，你明目张胆的抄袭，你还要不要一点脸？你这个混账！你非要抄你妹妹的吧？你这也太嚣张了吧！你赶紧下来！江小鱼，赶紧滚下来！江小鱼，别在这儿丢人现眼了，你赶紧给我下来！以上就是我的解题过程和答案。如果大家想要知道到底是谁在抄袭的话，那就请葛院士来为大家解答。姐姐，这明明是我的解题方法，怎么又成你的了呀？怎么？难道你又想说是我在抄袭你？事实都摆在你面前了，大家也都看着呢。我可不像姐姐，只会空口白牙诬赖人。江小鱼，我们所有人都眼睁睁地看见你抄袭珍珠的答案，你还要怎么颠倒黑白？就是，江小鱼，赶紧给我滚出去！江小鱼跟江珍珠的解题步骤都不一样，你们凭什么说是江小鱼抄袭？各位，由于上次比赛出现了抄袭风波，小鱼找到了我，提前把思路给到了我，并请求我将解题步骤修改了一番。我们将纸条故意丢在江珍珠休息室的门口，没想到江珍珠的解答居然跟纸条上一模一样，所以抄袭者是江珍珠。赵女士，江少，你们只有江珍珠一个女儿，从此以后，我和江家彻底断绝关系。